好，我现在是车门打开，然后因为我刚刚有试过声音已经解除掉了，所以我再重新模拟一次我的车为什么发出什么样的声音，就是这个声音。好，我的车只要高速震动的时候都会发出这个声音，很困扰，所以我就把车门打开，本来以为是喇叭，结果喇叭拆开之后，我在车门缝里面发现这个东西。一开始我想说这是什么东西，所以我也不以为意。然后我在想，这已经破掉了齁，破掉到时候它应该还是会掉下来，所以这个时候应该要换新的。是什么东西呢？这我找了好久，车门敲一敲，现在车门这样调试是没声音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这个限位器。限位器我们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？这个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地方是金属，它这个挡片是金属，然后下面这根也是金属，所以我们门在关起来的时候，它这样是平的，对不对？门在关起来的时候，它会伸出来，伸出来它就悬空了。所以悬空之后，我们车子只要快速震动，它的体片就会晃，两个就会撞击在一起，就会发生我刚刚那个用出来的那个金属声。所以现在我把那个胶片塞回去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我塞回去的样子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所以我们把它打到最开的时候，它就会挡住。我在想说为什么会这样子，大概是我太常开门，而且开一次都开到最底所以那个胶片可能造成损坏。然后我现在手伸进去，再去用那个金属片看看，就没有刚刚那个声音，现在是我指甲的声音所以我现在去拨它就没那个声音了，现在就没声音了，看到？我去压它就没声音了。OK， 所以我的意义解决了。当然，如果说未来还有声音的话，可能就是必须要把这个限位器直接换掉。这个限位器直接换掉。OK， 好，那异音解除了。如果说未来大家有跟我一样的问题，可以朝这一方面去解决。好开心，就这样子。OK， 晚安。